们第一首弹的是塞尔维亚河畔，这首曲子呢是美国作曲家蒂莫西·布朗，那它是描述一个在这个河畔美景的一个曲子哈。那有种优美中带有一点忧郁的感觉，还蛮美的这首曲子。那它是由陈信华先生编曲，我们把它编成4首给弹的。好，那这个第2首呢是大家来跳舞，它是樱桃小丸子的片尾曲。那它是由樱桃子作曲的，那个作曲者他自己取了一个艺名叫樱桃子。那么它叫还有织田哲布编曲的，它是这个日本的有一个叫做 BB Prince， 然后他的这个女王吧，这应该是一个演唱者。好，那他的第1张单曲获得了日本这个唱片大奖的这个曲子，很可爱的一个曲子。好，那我们欢迎伟山。先